开心手术在1950年代开始，最大的一个突破就是体外循环机的产生。在这个手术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让心脏完全停掉很长的一段时间，然后病人也不用呼吸，那完全就靠这个体外循环机去做运作。体外循环机它有两个工作，有时候我们又叫人工心肺机。第一个就是代替心脏泵浦的功能，把血打出去。第二个工作其实是代替肺脏，它上面有氧合器，可以让这个氧气呢直接从氧合器灌到这个体外循环机里面的血液，直接让红血球吸带氧气送到全身去。那叶克膜就是我们常常听到这些叶克膜叶医师，它其实是一个体外循环机，但是把它缩小化迷你化而出来的产物。那它也远比这个我们开刀使用的人工心肺机要来的简单，它把一些不必要的一些构造都拆掉了，只保留了体外循环机最重要的两个功能。所以呢，一个泵浦再加上一个氧合器组合起来，再加管路，它就是一个叶克膜。那它能提供的这个心肺支撑呢，就因为它已经缩小化迷你化，所以它没有办法像体外循环机一样去支撑整个人的心脏跟呼吸的功能。我们在开心手术的时候，心脏可以完全停掉2个小时、3个小时，甚至有一些复杂手术要停掉4个小时、5个小时都可以，像心脏移植的时候。但是呢，叶克膜呢，它把它缩小化了，所以呢，它没有办法提供100%的心脏呼吸的代替，它可能只能提供到50%左右。意思就是说，当我们的心脏如果跳得不好的时候，或者是当我们的呼吸开始有衰竭的时候，那在没有到100%失去功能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用叶克膜是可以代替部分的心脏功能，代替部分的肺脏功能。但是如果一旦心脏跟肺脏是100%完全不能作用的时候，这时候呢，单纯使用叶克膜也不够了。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叶克膜既然它是一个泵浦代替心脏跟肺脏功能，所以它能应用的范围就是在心脏疾病跟肺脏疾病上面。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心肌梗塞的时候开始出现休克，心脏血打不出去，或者是血压太低，那这时候我们就用叶克膜来代替心脏的功能。那呼吸上面的话，一些可以治疗的疾病，例如说像流感重症，呼吸衰竭的时候，那或者是像这个我们最近的 COVID-19 呼吸衰竭的时候，我们插上的叶克膜，我们也可以帮忙他的病人的呼吸的氧合。但是呢，这些条件是这样子。我们知道叶克膜它本身就是一个体外的机器，所以它也不能留在身体太久。所以当我们插上叶克膜的目的，其实它是做一个过渡，就是我们把病人撑住，然后赶快去治疗它的原因，让它的心脏能恢复，或者是让它的呼吸功能恢复。所以呢，我们的插上去的目的是要让它能恢复。所以意思就是说，有哪些限制呢？如果当我们知道说他的心脏是已经达到不可逆、不能恢复的时候，或者是说他的呼吸状况、呼吸衰竭已经达到不可逆、不能恢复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再插上心叶克膜就没有效果了。因为当你插上去了以后，他不能恢复，他也不能一辈子靠着这些机器去做运作。那机器总有一天会停掉了，一般叶克膜大概1个礼拜左右，它就会开始产生血栓啊，或者是机器就会阻塞啊等等的，就会停掉。所以说我们要在心脏器官、心脏、肺脏的疾病，它是可逆的、可恢复的，或者是我们要赶快找到答案、赶快去治疗的这些病人上面去使用叶克膜来抢救这一类的病患。